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慧的厨房。今天我们来做蛋黄酥。只要你掌握了关键点，自己在家里制作蛋黄酥不是难事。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来炒红豆沙。30克植物油，加入150克红豆沙，加入50克糖。我使用的是半成品的红豆沙。红豆沙的详细制作方法，请看我的如何制作红豆沙的视频。因为我这个红豆沙是包粽子用剩下的，糖分和油量都不足够制作蛋黄酥，所以我现在要加入更多的油和糖，重新炒制。如果你是从头制作红豆沙的话，油分和红豆和糖的比例是 0.5 比2比1。中小火加热，不停搅拌，使得糖融化，红豆沙很好的吸收了油分和糖，炒至这样的固体状态就可以了。转移到容器里放凉备用。下面制作水面团。今天我要制作8个蛋黄酥，使用中筋面粉80克。请查看面粉包装上的营养信息表。蛋白质含量在10至11之间最佳。加入糖12克，加入水40克，搅拌，使糖融化。继续搅拌，使水全部被面粉吸收。倒入黄油28克，用刮刀将面粉揉成团。这是一个很软的面团。盖上保鲜膜，醒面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将面团转移到案板上，一边摔打面团，一边用掌心揉搓面团。这样摔打面团，揉搓面团，大约揉面8分钟。面团的质地已经非常均匀了。我们检查一下面团，还不能形成面膜。面团一拉扯就破掉了。包上保鲜膜，醒面1个小时以上。现在处理咸蛋黄，我用的是生鸭蛋。先取出蛋黄，剥干净蛋黄外面的蛋清，放入米酒里面，轻轻搅拌，使得蛋黄均匀沾到米酒。这个过程是为了去除蛋黄的腥味。将蛋黄放在烘焙纸上，放入预热180摄氏度的烤箱，烤至5分钟。烤至这样，蛋黄微微出油的状态。不要烤太久，油分流失过多，蛋黄会有硬心。提示一下，如果你像我一样室温在26摄氏度左右，水面团要放入冰箱保鲜醒面，不然黄油会融化。不过即便这样也没关系，放入冰箱冷藏30分钟后取出，用掌心将面团揉搓1分钟，面团就会恢复如初。包裹起来，继续放入冰箱醒面。将红豆沙分成20克左右一个的分量，揉圆，中间戳一个洞，将红豆沙捏成小碗的形状，放入1粒蛋黄，放在虎口位置，将红豆沙均匀包裹在蛋黄外侧，封口，揉圆。同样的方法，将所有蛋黄包裹上红豆沙。下一步，制作油面团。使用中筋或低筋面粉72克，倒入黄油48克，面粉和黄油的比例是1比2/3。将面粉与黄油充分搅拌均匀。这里油的比例一定不能少，少于这个比例制成的油面团比较硬，与柔软的水面团包裹，破酥是一定的，就像这样。所以你制作的水面团与油面团一定保持一致的柔软度，
这个油面团也是非常柔软的，将油面团转移至案板上，搓成长条，等分成8份。搓圆备用。取出水面团，经过1个小时的醒面，面团现在非常柔软和有韧性。将水面团均匀分成8份，取1份，将外侧不均匀的边边向内侧折叠，整理成扁圆。像这样的光面一直是向下的。继续将面团捏得更薄更大一些，放入1个油面团，用左手虎口托住，一边旋转一边收口，右手拇指辅助，将油面向下按压，最后将收口处捏紧封口，简单揉圆，光面向上放置在案板上。同样方法，将所有油面团包进水面团里，保鲜膜盖住防止风干。取1个面团，光面向下，擀成椭圆形状，1/3处折叠，旋转90度，再擀成长方形。同样1/3处折叠。最后一次，保持光面向下，擀成长方形。前面之所以强调使用中筋面粉，就是为了最后这一步油酥的制作。如果使用面筋含量高的面粉，折叠到第3次的时候就比较难擀开了。最后一次折叠，然后光面向上，放置在案板上。我再演示一个用卷的方式取代折叠的方法。取1个面团，光面向下，擀成长条，从一侧将面团卷起，继续光面向下，将面团擀长，然后从一侧卷起。由于面筋的关系，这样操作2次就不容易再擀开了。继续醒面，个人感觉用折叠的方法操作更加方便。按照顺序将所有面团加工完毕。提示：这个时候你需要将烤箱190摄氏度预热啦。我们开始包馅料。取出第1个制作的面团，光面向下，将4个角向中心推挤，整理成圆形，按扁，将面团擀成均匀的圆形，不是很圆也没有关系，保证面皮薄厚均匀最重要。你们看，现在的水皮已经薄如蝉翼，但是韧性很好，不会破皮，这就是最佳状态。我们看一下下面的这个光面，我一直强调光面的方向，就是保证光面不容易被破坏，确保最终成品外形美丽。面皮的直径在9至10厘米最佳。光面继续向下，取1个馅料，放在面皮中间，右手托住，将它翻转过来，用左手的虎口位置去收口，再翻过来，将收口处的面皮捏严实，避免过于厚的面皮堆叠在一起。1个蛋黄酥就做好啦。同样的方法，将所有蛋黄酥包好。取1个蛋黄，用刷子将蛋黄刷在蛋黄酥上，手指沾水，蘸取黑芝麻，按在蛋黄酥上，黑芝麻就会牢固地粘在上面。放入烤箱190摄氏度烘烤20分钟。享受美味的时间到啦！蛋黄咸香，红豆沙甜香，酥皮奶香。酥皮层次分明，却有酥的掉渣。
只要你用对了面粉，掌握好成分的比例，你也一定可以做出完美的蛋黄酥。快试试看吧！喜欢这支视频，就请你给我点个赞吧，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哦！谢谢您的观看。